刚刚接到电话，我们家的新成员萨摩耶狗狗要回来了，它终于要送到了，好开心呀！等了1天1夜，终于要到家了。其实我想养狗狗已经想了半年多了，今天终于可以见到狗狗本狗了，小可爱终于可以跟它零距离接触了。我要赶紧把家里腾一腾空间，这些箱子给扔掉去。今天收到很多快递，都是用这种箱子装的，有几箱玉米，还有这个金银花柚子汁，孩子们爱喝的。给它放到这个饮料架里面，方便他们拿取，箱子就可以扔掉了。等下孩子们回来看到狗狗会是什么样的场景呢？好期待呀！想想就好激动。全部摆出来，今天会腾出来好多箱子。阿姨，那个箱子我都腾出来了，把那些饮料放到那个饮料架上面了。啊，你出来了。对，那边空间就会更大一点嘛。等会狗狗要回来。家里空间就大一点的，不然好多那种快递箱什么的。今天狗狗要回来了。对，它已经在路上了。那家里就更热闹了。今天早点做饭啊。哎，好，对，早点做。我不知道他们是送到楼下还是送到家门口的。所以早点做饭，我们吃完饭去迎接狗狗。哎，好。应该是等孩子们放学回来那个点差不多。是吧？有可能也会晚一点。好，不一定的。早点做饭啊。早点做。好。爷爷去市场买的花子，我放这里。盐、油放这里，让它涂烧。洗好的排骨炒菜。阿姨，你准备炒菜了吗？对啊。今天用这个新锅吧，紫色的紫气东来，刚好今天狗狗进家门，狗狗进家福气来，紫气东来。这是第5代锅，之前我们用的是第4代，给它洗一下啊，洗一下就可以用了。洗好了，把煮到里面，给它炒香了。黄桃、山药、梅子、红枣，倒油炒花椒，姜蒜调理料，炒好的料汁放里边，花椒、盐巴、花椒、醋。猪骨。下面正好从老家带过来的荷包仔，上面再蒸一个小姐要吃的玉米。么么哒糖，等下见到新伙伴，你们要友好相处哈。如果今天下午请假了，要去学校，我让汤哥带他去那个儿童医院看一下，他不是咳嗽吗？咳了1个星期了，去看一下医生，开点药回来吃。我自己给他配的那些药，好像吃了1个星期，作用不是很大。等下他们应该就回来了，去医院让验血，就是5点多拿结。我没去，我怕狗狗会早到的话家里没人接应。只是咳嗽吃这个梨子挺好的，给它削一个出来吃。水分很足。现在来炒毛血旺，姜蒜辣椒，火锅底料，粉净水，酱油、花椒，清蒸锅豆皮、豆芽，可以让它出来。鸭血、午餐肉，属于小火就可以了，拿出来，给它摆一下。毛肚也好了，汤淋上去，放末、辣椒段、白芝麻、葱花、花椒、豉油、蒜花、芹菜。回来啦，宝贝。回来了。没呢，妈妈也在等呢。要8、9点晚上。要洗手，洗手。怎么样？把口罩摘了。肺炎啦，开了这么多药。还有气管炎，不会吧，这么严重啦？把口罩摘了，去洗手。做雾化。还要做雾化？可以在家里做的吗？雾化？可以啊，这个的话可以做雾化的。哦，这个是爷爷的呼吸机，康哥给爷爷买的。难不难受？我难受，就是头很痛，咳得头痛是吧？一磕头就巨痛。流血的时候哭了没？没哭，我哭干啥？没有抽血。蓝色看到吧？小小蓝色。扎手指。智能养疗开始。吸进去，嘴巴微微张开啊。酸。小时候你都做过的。等你做完雾化，我们就吃饭了啊。喉咙吞口水会不会痛啊？里面都有泡泡。昨天带他去买药的时候，那个拿药的医生看到他喉咙里面有泡泡。医生看过了，他看到验血的样是。
全泡好了，玉米好了，给他拿。荷包蛋也好了。回来了。晚一点。说是晚一点，我也不知道哎。晚一点是今天还是？应该吃完饭差不多了。好期待是不是？吃完饭赶紧写作业，写完作业可能就差不多了。好渴了是吧？先放掉书包嘞。汤也好了，枸杞好了，可以出锅了。可以吃饭了，饭好了。爷吃饭了。那个是什么？荷包掌。哦，还是老家带的那个。嗯，来把它弄出来，放盘里来。哦，搞得有点形状不太对了，是吧？没事，好吃就行。里面都是五花肉。哎呀，好香啊！吃饭了。香了，赶紧吃饭吃，吃饭吃。我都已经忍不住了，干啥？阿姨先吃饭了，等会儿再妈了。好。哎，那个杏花好用吗？好用，很好用的。好用是吧？好用，好用就行。这个吃多久啊？这个没有点点。好吧，存着。好香哈。那个梨是妈妈给你切的。谢谢妈妈。他们也什么时候到？说是要8、9点哎，刚说。晚上？可能是。早的话8、9点，晚的话可能10点了。那早知道叫他周末再来了，对啊你们也在家的事，是不是？我也不知道这么晚呢。你去带狗狗了是吧？我们都很期待。孙主子下午在医院里一直在问，到了没有，到了没有？他说他想比你先看到。然后我们吃完饭可能狗狗就到了，有可能说不是9、10点吗？9、10点，有可能早到，有可能晚到。人家司机也算不好时间的呀，对吧？万一堵车呢？万一又不堵车呢？是不是？万一他来路通顺的，直接飞掉了。就不堵车对吧？这么快2分，煮一个5分钟。